所有的观众朋友，如果我们的飞机在飞行过程当中，请你不要到我们的场地。等一下哦，你被飞机撞到哈，就不是出车祸，是出机祸了哦。那没有保险可以赔哈，请大家注意一下哈。报警也没有办法哈。掌声尖叫在哪里？过去！我们协会的开心果，我们的大兵哥帅气阳光。 这开心掰了第12下了，快快大兵哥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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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拍手不要停，掌声掌声，拍手拍手！我们大兵哥驾驶火箭机是我们红色旗。 帅帅！很像一只蜻蜓飞在空中，有没有？它也可以旋转哦，它也可以旋转哦。果然是帅气无比。各位，这个飞机让我想到一首歌，叫做《红蜻蜓》。接下来我放一首《红蜻蜓》，配合一下我们的大兵，这样子开始接了。哎，不会被夹呀？ 小心小心小心！还是非常非常的新鲜啊！谢谢我们大兵哥，来我们红蜻蜓，大兵哥的红蜻蜓跟我们修过楼一起合影哦。我不见了，没有，我边抓。